今天我们要向世界各地的莲友们来报告。太上老君老子他有一个学生，为了炫耀自己有好口才有一天对着老子就滔滔不绝的大谈，身处在这种乱世的时代，怎么样才能够有安定的生活？他就一直发表他自己的意见。老子呢就静静的不说话。等他告一个段落的时候，老子回答说：“我问你人是先有牙齿还是先有舌头啊？”这个学生满头雾水的就回答说：“人一出生就有舌头啊，牙齿后来才慢慢长出来的。”当然一定是先有舌头了。这个时候老子就张开嘴巴问他说：“你看看我的舌头还在吗？”学生不解的回答说：“在啊，老师，你的舌头在。”老子再接着问他说：“那么我的牙齿呢？我的牙齿在不在啊？”学生回答说：“哎呀，老师，你的牙齿因为年纪大嘛，所以都掉光了。”老子这个时候很慎重的回答说：“牙齿它晚生了，但是它先掉落，原因在于它太过于炫耀。舌头仍然存在，是因为它深藏不露，所以才得以永久的长存呢。”公案很简单的道理在告诉我们，对于骄傲成性的人呢，世界犹如一只破钟一样，只有不和谐的噪音不能产生很悠扬的音乐，那个钟已经破掉了。黄莺的歌声很美很美，却也让所有打猎的人依循了这个声音前来把它猎捕阴暗的地下室储存越久的葡萄酒就越香醇人如果太急于显露自己很粗糙的才能，因为自满而不愿意持续的去努力，失败的命运很快就会降临在他的身上。生命是一段不断学习的美好历程时时充实自己的内涵而不炫耀，人生的路上才会处处有美景由老子跟他学生的对答，我们深深的体会，很多人急于表现，他不会隐藏自己的才华，因此被人家嫉妒了，所以障碍他了。他事情没办法成功都是因为自己骄傲所招惹出来的。所以我们人要谦卑，念佛的人佛都这么慈悲告诉我们，他永远都尊重一切众生，包容一切众生，不管你什么对象，不管你是善的人恶的人，我一律都很尊重。只要依循着佛的本愿，好好称念他的名号，他永远不放弃你的，永远要救度你的。我们是佛的弟子，要学习这个内涵，佛的慈悲，学习他的精神思想，我们要学习。所以我们人不要急于表现，一定要好好的深藏不露，逐步的学习，慢慢的发光发亮，这样子以后你的路才会走得长久。这一点呢，我们借这个因缘给各位大家来简单介绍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念。南无阿弥陀佛。